家。小风，跟我走吧。去哪儿啊？今晚我要把你变成白雪公主。那你等我一下，我换下衣服。好。大哥，那边有一家很好的蛋糕店，我陪你先去把蛋糕买了。嗯。哦，对了，大哥，明天呢，我会找制片人谈一下，给你买一份保险。后天啊，你记得把身份证带过来。我没有身份证。哼，怎么会没有身份证呢？你是黑户啊，大哥。以前有，后来弄丢了。哦，那好办，你补办一个就可以了。我家离得比较远，所以就一直没有办。这样啊，那我来想想办法吧。哎，对了，大哥，我一直想问你来着，大嫂是不是巨漂亮？那当然了，尤其是穿上古装的衣服，用现代的话说，应该是美爆了。哎呦，这么夸张啊！哎，嫂子也是演员？她是网络作家。网络作家？那她为什么穿古代的衣服啊？因为她写的是古装的小说，穿上古代的衣服，按照她说的话就是找灵感，找灵感，找灵感。这是你们的小情趣吧，大哥？哎呀，口味挺重啊，真没看出来。蛋糕店啊，就在前面呢。淫丧！来，上车。你这个淫丧，勾引我老婆！淫丧！李欢，你这是干嘛呀？李欢，你干什么？你还记得朕呢？枉费朕对你那么好，让你成为朕的国师。三王爷，大嫂，你也穿越了。这个仇我记了1000多年，你就是化成灰我也认得。李欢，你不是要杀我吗？来呀！我这顶绿帽子足足戴了1000年，现在就杀了你！哥，你俩这么打人了，不嫌丢人啊？放手！松开！松开！别打了！哥，有什么事咱们回家再说吧，先冷静一下。走吧。走啊！走。大哥，你也先消消气。这是什么混乱无耻的世道？奸夫淫妇竟然如此的逍遥！大嫂，你赶紧回去吧。李欢，你为什么会喜欢他？因为他长得像家业啊，他就是家业的轮回再生。那你喜欢过我吗？李欢，你不要再把我当成冯昭仪了，我不是他，你知道的。你在这个世界上认识的女人太少了，
你应该多出去走走，好女人有的是。我不是最适合你的那个。你就是最适合我的那个，谁也别想从我身边把你抢走。你看你，行了行了，免得将来老怪我。哥，怎么回事啊？还动手打人？你不嫌丢人啊？知不知道他是我大哥？你知不知道那是我大哥的女人？你们怎么认识的？我现在说的不是这个，说你呢，你什么样的女人你找不到？啊，非要找一个有夫之妇？你以后能不能别去找她了？你听好了，我跟小峰只是见过几次面而已，请不要把脏水泼在他身上。好啊，没什么关系。那就好。好什么好？我怎么做那是我的事情。什么时候轮到你教训我了？叶家，你勾引别人老婆，居然还理直气壮。你哪只眼看到我勾引别人老婆了？你，叶波，我纠正你一下，小峰只是李欢的合租伙伴，他并不是李欢的妻子，这个我早就知道了。你早就知道了？我也告诉你，他是我大哥，小峰是我大哥的女人，这一点我也早就知道了。请你搞清楚，我才是你亲哥哥。你要非说小峰是李欢的妻子，拿出证据来。哼，咱哥俩从来就聊不到一块儿，你好自为之吧。没事，我都习惯了。我以前就听说，这武打替身啊，比什么都辛苦。剧组又不给替身什么保障，就连保险都没有，出了事儿他们都不负责任。没事的，你不是打不死的小强吗？我也是。我以前跟你说什么大明星啊，那些都是吹牛的，其实就是希望你从小事做起，多磨练磨练自己。这影视行业啊，比什么行业都乱七八糟的，要熬成大明星，比登天还难呢。10000个人里边能火1个就不错了，像什么周星驰啊、刘德华啊，就那么几个。所以说，你以后还是别去了。不行，我要去，他们都给我涨工资了。加工钱的代价就是整天鼻青脸肿的，换个工作吧。那不行，我不能换，能赚钱就先去做呗。再说了，不能做什么事情都半途而废吧。我就知道，我说什么都不会听的，浪费口舌。这是我今天的工钱，来，拿着。李欢，你以后挣的钱就别给我了，你自己留着吧。我下个星期就要搬走了，我同学猪猪给我找到房子了。峰峰，我们俩是这个世界上彼此唯一的亲人了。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我都希望以后能跟你在一起。如果说我只能留在这个世界，那我就会努力，让我们夫妻过上好的生活。李欢，你不必如此，我们不是同一类人。我们会成为同一类人的。你知道我不喜欢你，你也不是真心喜欢我的。不，我是真心喜欢你的。你真心喜欢很多女人。那我现在喜欢你，不行吗？你就是个段正淳，你真心对待每一个女人，但女人需要的不仅仅是真心，还有专心。刚才我跟你说的呢，都是后宫的戏，你明白了吧？导演，这不对呀！你看，怎么不对了？她只是一个美人，怎能配得上2对宫女呢？只有昭仪才有的待遇啊！
而且在后宫等级非常森严的，有左昭仪、右昭仪、三夫人、九嫔、侍妇、玉女、皇后，还有惠丽、华三妃、六仪美人、才人等。女侍中、女尚书，以至西官、女奴等又来了。李欢，你能不能搞清楚你自己到底是干什么的？我很清楚啊，我是……你是个屁！在现场说话算数的人只有一个，那就是导演。行了行了，你少废话，该干嘛干嘛去。导演，即便是演戏，也要尊重历史啊。李欢，我被你搞得都快崩溃了，你到底拍不拍？不拍滚蛋！叶先生，叶先生，你是李欢，说得好，是叶先生。你和叶波是好兄弟，就叫伯父吧。伯父，李欢，收工之后让叶波带你来我家坐坐。好。大哥，老爷子找你干什么？他说收工了去你家坐坐。他一定是找你了解我和芬妮的事儿。大哥，你可是我亲大哥，你一定不能出卖我。看你吓成这样，跟老鼠见到猫似的。你是真不了解情况。老爷子哪里是猫啊，他就是一只大猛虎。他要是凶起来，亲儿子吃了，连骨头都不剩。有你这么说自己老子的吗？啊，对了，大哥，什么？看看。身份证，身份证、户口本。哇，我终于有身份证了，我再也不怕别人跟我要身份证了。叶家，你还在生气吗？没有。小凤，你说李欢为什么老叫我银僧啊？因为你是家业，家业是和尚。可我是叶家，不是家业。小凤，不管我是谁，你只要记住，在我心里，只有你。李欢，你走路的样子有点奇怪。怎么了，伯父？没什么，我忽然想到一句成语，叫龙行虎步。这种步伐，只有在古代的皇帝才这样走，因为龙袍穿惯了，这样迈步才能走得开。现代人很少这样走路的。伯父，您真会说笑。皇帝是古代人，我只是个现代人而已。而且叶波总是笑话我，说我走路是拐鸭子、八字步。说起叶波，叶波个性幼稚，难得能交你这样的朋友。伯父，叶波不是幼稚，只是单纯而已。对了，李欢啊，你觉得我屋子里哪一件东西比较有价值？伯父，我听叶波说您喜欢收集一些古代的物件，我本想开眼，但恕我直言，里边都是赝品。年纪轻轻的，懂得可真多呀，真是后生可畏啊！见得多了，自然就了解了，没什么了不起的。哎，李欢，你是念的哪所大学呀？
伯父，我没有读过大学，自幼喜欢读书，属于自学成才。难得难得。对了，叶欢，我还有几件东西想请你帮我看一看。这只是我收藏的一部分。李欢，把眼睛凑过去。来吧。请进。李欢，这些东西你可曾熟悉？伯父让我来，就是来看这些东西的。你看我这些文物价值几何呀？这些东西都很不错，唯有这把剑最有价值。哦，哎呀，年轻人，果然好眼力呀！啊，老白啊，他就是李欢。哦，他是我朋友，考古专家白教授。白教授，李欢，刚才跟你开个玩笑，别介意啊。我怎么会介意呢，伯父？李欢啊，这套龙袍跟你的体型很相配，要不要穿上试试？这个龙袍有一股怪味儿，闻着头疼，我穿不得。这龙袍上啊是用了各种的化学洗涤剂、酒精、汽油、甲苯、丙酮，我也闻不惯这些怪味儿啊。这些都是价值连城的东西，我想请你来帮我鉴定鉴定。李欢，哎呀，太巧了，太巧了！哎，你看，这书上啊，就写着李欢。这本古书里只有这2个字是用汉字写的，没想到你居然跟1000多年前的古人名字相同啊！啊，
李欢啊，李欢，你究竟是谁呀？发财了，我们发财了！不要杀我！不要杀我！芙蓉，你别怕。那你究竟叫什么名字啊？袁弘。我来的时候你不在，我在的时候你没来，我怕你忘了回来，不记得我在，你就像天边的云彩，我无法将你拥入怀，陪你看的那片海已不复存在。是擦肩而过真心的人，回忆还残存。我们约定今生，情分确定在了前生，用痴心等待和你再走一程，也不负我的真。